想买 3C 的家电可以把握机会了。家乐福推出展示品35折的特卖，像是6000多元的名牌相机只要1000多块，数位电视也下杀5折。另外，大润发跟爱买主打冷气的特卖，提供您参考比较。家电产品年度大出清，展示几种全面3折起，3C 笔电打6折，电视7折起跳，最便宜的相机3折流血价。那它的原价的话5000多块，它大概打了3折左右，对，是相当划算的。看准折扣加上低价，民众也趁机抢便宜。看 notebook 再来看电脑，超过1500支的商品，然后有超过300多支的品项，这样子。家乐福打出家电特卖，而大润发和爱买则是以夏季最夯的冷气商品为主，配合年终庆特卖加上会员价，民众一样能够便宜抢好康。5折以下，我们公司会现在有在考虑啦，对，可能到时候会有一些促销出来给消费者。炎炎夏日冷气特卖会，各通路和卖场各自亮出底价，准备淘汰家中旧产品的民众，捡便宜可以趁现在。记者李婉婷、黄一凡台北报道。